连冰箱都有 Pro。冰箱，我看到一个冰箱 Pro， 它的区别是它有一个专门放水果的小抽屉。哇，这也太 Pro 了。没有你这个抽屉，我都不知道水果放哪。然后它还有一个 WiFi 功能，它还有一个 WiFi。我一个冰箱为什么要连 WiFi 了啊？你是怕苹果在里面信号不好吗？是什么？最近还有一个更变态的发明，是把洗衣液装在一个小袋子里面，叫什么？洗衣灵珠啊！是扔到洗衣机边转之后突然爆开，你要干嘛？你要杀衣服一个措手不及吗？你们突然就死吧你！